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再次回到来 N 与 LM 这个频道，今日继续同大家分享梁醒波的戏剧人生。今日继续同大家分享这个梁醒波的演出列表。1958年梁醒波就有以下这些作品：七言卷、驸马艳史、船公艳史、苦尽甘来、喜临门、广告女郎、三春婶妇、南洋阿伯、洛阳桥畔姑嫂坟、胡桃外府抢新郎、冰山火线、历尽沧桑一美人、扎脚流金定、宝鼎明珠、小歌女、金殿福星、天女散花、泥马渡康王、花掩状元红、提防小手、花寨状元环、万世流芳张玉桥、双仙拜月亭、天河配、济公烧琵琶精、七彩中无艳。跟住就是1959年的演出有紫钗记、战国佳人、扫把精、沙三少情杀林谭阿人、山东扎脚穆桂英、神眼东宫认太子、九天元女、正德王海国寻春、生死莲枝的下集大结局、燕双飞、毒妇点天灯、好女不论嫁妆衣、生死莲枝的上集、正德王情聚怡香院、七彩钟无艳的续集、野花香、夸凤成龙、思敲记、金枝玉叶、孝女还珠记、合家有喜、神眼东宫认太子大结局、无兵司令、好冤家、山东扎脚穆桂英、三星伴月、童军教练、鬼马福星、黑市姑爷、十二金钗戏状元、两个大老衬、七彩钟无艳三集大结局、桃花女二度下凡、蝶影红离记、三年一哭二郎桥。好，跟住是1960年的演出就有招财进宝、阿福过年、春灯会、人头告御状、扎脚范梨花、宝儿孝祖救相亲、花王之旅、七喜临门、折虎斩情夫、玉郎戏凤贺春宵、万女卖相思、范梨花挂帅坠子、亡命救孤儿、飘萍恨、苦海红莲、野姑娘、摩登新娘、神灯、翠流春晓、飞龙太子劈石救银飞、虎儿救母、
羽扇恩仇，七彩金葡萄，雨夜惊魂，花落江南廿四桥，代代柳文柴，红粉冤情，换巢暖凤，换巢暖凤，乌龙王发达记，金麒麟五福临门，神鹰飞天侠，正德王牡丹亭戏凤，西施，小宝宝七戏乌龙王，乌龙王飞来艳福，天元巧合，人头审皇帝，花灯记。跟住就到1961年啦。1961年，梁醒波嘅演出有《一柱擎天双虎将》、《欢喜夫妻》、《芙蓉帐暖度春宵》、《挖木宝山河》、《雷克探案之血手空刀》、《百门斩吕布》、慈母千秋、一命难填九命冤、金凤斩蛟龙、子母桥的下集、三宫六院斩胡飞、十年割肉养金龙、冤魂塔、三合明珠宝剑、虎唱喜夫徐、南北和、小千金、少小离家老大会、花蝴蝶三戏飞天猫、电话情人、情场乌龙、太平天国女英雄、夜雨秋灯、神雕侠侣第三集、飘萍恨的下集、太太缉私团、无头东宫救子闹金銮、蛇头庙、玉女求王、子母桥上集、香江花月夜、小财神、儿女情深、芦花河会舞、万劫孤儿、台轿姑爷、侯门院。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梁醒波的戏剧人生，分享到呢度又暂时唞一唞先。喜欢呢条片的朋友，请大家留言、点赞、分享，亦都希望大家多多订阅我哋的阿 Lam 与阿 N 频道啦。好，拜拜，下一条片继续同大家分享梁醒波的戏剧人生。再见。